通过本期真我跟 vivo 的对比，大家能看到为什么说你们买到的产品都是妥协的产物，能看到厂家在成本控制上的斗智斗勇。本期看点如下，推荐大家仔细去看。真我 GT8 Pro 上期已经跟自家大哥进行对比了，但是作为跟理光联名的一台比较重视影像的中档手机呢，还是应该多多的跟其他家的 Pro 级大哥进行对比的。那么本期要跟它对比的呢，就是 vivo 的 X300 Pro。看对比之前呢，还是要嘱咐一下各位啊，如果你真的在乎手机影像的话，希望你不要过分的在意输赢，要像下面这些朋友一样，能拿起设备积极的参与到摄影中来。还有就是别忘了给我们来个点赞和加关注啊，尤其是加关注啊，这点对我们非常重要。那下面就看看本期的摄影环节有哪些网友的摄影作品入选了吧。器材虽然分好坏，但是摄影不论器材，能成像的设备都能参与到摄影中来。欢迎收看 ZPH， 别忘了点赞和加关注支持我们啊！那下面就来看看这两台设备的表现吧。这两台手机后摄都是3颗镜头，它们都有主摄跟超广角。真我这边是3倍的长焦， vivo 那边是3.5倍的长焦。它们都是2.1像素的长焦，但是型号不同，大小也不一样。那这点呢，放在后面的长焦环节再说。拍摄界面之前就已经说过了，那这期呢就不再重复了。但是还是要表扬一下真我，为了提高大家的摄影兴趣，为了让大家参与到摄影中来，特意为大家准备的理光 GR 模式。那这个模式呢，就是模仿理光相机的拍摄体验，而且还准备了各种色彩模式，就是为了提高大家对摄影的兴趣嘛。后面会有各种色彩模式的对比啊。那现在是 vivo 的拍摄界面，同样的也就不多废话了，之前已经介绍过很多次了。同样的，它也有为热爱摄影的朋友准备的专门的模式，叫做人文街拍相机模式。这个模式呢，我也夸了很多遍了，里边也有很多的色彩模式。那下面咱们分别挑几个有代表性的色彩模式，让这两台手机对比一下。现在看到的就是真我的理光 GR 模式中的色彩模式跟 vivo 提供的几种色彩模式的对比。一旦开启了理光 GR 模式，真我只有2种焦段可以选择，28毫米和40毫米。现在看到的样片呢，真我就是用28毫米拍的。那 vivo 那边呢，所有的焦段都可以套用它提供的色彩模式。vivo 当时是用主摄24毫米拍的，所以两边在成像方面可以看到视角是有明显不同的。当然了，色调方面也是有不同的。那至于哪种色调好呢，那就是您自己说了算了。只不过您更善于用哪种色彩模式去表达，或者说哪种色彩模式您觉得更适合哪种场景，那这些问题呢，就需要您自己亲自动手多拍去寻找答案了。我们的节目从来不对比色彩，也不说哪种色彩好看，因为好吃的好玩的好看的这些都是没有标准的。除了拍完照片只在自己屏幕上看的这种自己玩的行为以外呢，只要照片存在分享，你传给别人看的时候，别人的屏幕和你看同一张照片的时候，颜色肯定是有区别的。所以照片稍微存在一些色差呢，我们这里都不过多较真儿。评价影像设备的好坏，最基本的还是要看光学性能和解析力。这两台手机在测试前，系统都已经升级到了最新正式版。那么下面我们还是先从主摄开始聊。参数都列这儿了，感光器大小呢是 vivo 的更大，光圈也是 vivo 的更大。先看第一组样片，
测试的方式呢，就是跟正常人用手机一样啊，默认设置，拿起来就拍。真我这边的默认设置会自动开启高质量模式，也就是高像素模式。这个场景下，真我直接开启的就是5000万像素高清模式。vivo 那边的默认就是1200万像素。颜色方面前面都说了啊，这里就不细聊了。那么在解析力方面，你还别说，确实是真我这边的解析力更高一些，但是这个差距并没有像素的差距那么的大。再看一组对比样片，同样的这个场景，真我继续开启了5000万像素的高质量模式啊。那么对比 vivo 这边的1200万像素，在解析力方面依旧是有优势的，而且画面看起来也更柔和。那么在上期对比中，真我就已经展现出了这点优势了啊，只不过跟自家的 OPPO 比呢，并没有这么的明显，因为 OPPO 也有自动高质量模式。这回跟 vivo 家的旗舰比，在默认设置下，在白天的表现，真我确实是有一些优势的。不过 vivo 的主摄呢，也有5000万像素高清模式，只不过需要手动选择去打开。都是5000万像素的情况下，这回在解析力方面就是 vivo 的表现更好了，只不过在成像速度方面呢，真我更快一些。镜组的光学质量，也就是边角画质把控方面呢，是真我的更好一些啊。不过这也是应该的，因为真我的感光器更小，光圈也是更小，这些在手机里边都是更利于把控边角画质的，所以有这个结果呢也不意外。再说超广角的对比，从参数上看呢，两台手机差不多，就是等效焦段，也就是视角方面存在细微的差别。不过这两台超广角的镜组还是有很大区别的，这点呢到了微距环节就能看出来了。那这点呢，咱们到了微距环节再细聊。先看第一组对比样片，这回颜色的差别啊比主摄更大一些。你们更喜欢哪边的色彩呢？重心解析力方面 ，vivo 的表现更优秀。而且真我在超广角上是不会自动开启高质量模式的，都是1200万像素的输出。这是为什么呢？咱们下一组对比样片再说。在这组对比中，颜色上还是真我的更素雅 ，vivo 的更热情。那么解析力方面依旧是 vivo 的更优秀。那为什么真我的超广角就不自动开启高质量模式了呢？我猜真我采用的超广角感光器跟主摄的感光器在信号传递速度方面有很大的区别。主摄可以瞬间拍摄多张照片交给处理器去进行多张合成，输出高像素照片。超广角呢就没有这么快的，你可以理解成是刷新率啊，短时间内它不能采集多张的照片，所以它也就不能交给处理器去多张合成了，就老老实实拍摄1200万像素照片了。当然前面是我猜的啊，只是纯猜。那么两台超广角都能开启5000万像素高清模式，那这个时候在解析力上的差别呢，跟我想的一样啊，差别就更大了。vivo 这边的优势更明显。镜组的光学质量，也就是边角画质把控方面呢，是真我的更好。其实这点在拍摄完微距测试之后，我就知道真我为什么好了。那么这点呢，咱们也留在微距环节再说啊。总之，超广角单说镜组的光学质量是真我的表现更好。再说中长焦镜头这块，真我呢是3倍的小底2.1像素感光器 ，vivo 是3.5倍的2.1像素大底的感光器。它们都是2.1像素的感光器，但是型号是不一样的啊。当然了，焦段也不一样。老规矩，对比样片先从2倍数码变焦开始看，它们都是主摄的数码变焦，解析力方面 vivo 的更优秀啊，差别还是挺明显的。现在是3倍的对比，3倍真我这边是光学焦段，而且它还自动开启了5000万像素的高质量模式。vivo 这边的3倍呢，还是主摄的数码变焦，那么在解析力方面的差别可就非常大了，真我这边要强很多。不过 vivo 到了3.5倍就是光学焦段了，这个时候对比真我的3倍5000万像素高质量模式，在解析力方面两边就差不多了。那么现在就是两台长焦的2.1像素高清模式的对比了，就是这两台手机长焦的最强模式了。那么在解析力方面呢，没有什么悬念 ，vivo 的更强。毕竟真我那边的感光器跟 vivo 这边还是差着级别的，对吧？而且他们俩之间的差距，在阳光直射、自然纹理比较丰富的场景，差距还会继续变大。可以看到这个场景下，真我的画质表现是远不如 vivo 的，而且出现了明显的重影。这种重影问题呢，更多是软件上的问题啊，就是 HDR 多张合成没有对齐导致的。那 vivo 相比之下就好了很多呀。
现在真我是12倍 ，vivo 是10倍，它们都是数码变焦，也是在拍摄界面里推荐你使用的数码变焦焦段。颜色的区别还是比较大的啊，你们更喜欢哪边的色彩呢？解析力方面依旧是 vivo 的稍微强一点。现在是30倍超长数码变焦的表现。如果真我这边要是没有重影的话，其实它的效果还可以啊，但是现在看还是不如 vivo 的。之前没有想到啊，到了微距测试环节，可以看出现在的手机厂家在成本投入方面的博弈，可以看出手机厂家是怎么田忌赛马的。虽然说真我的3倍是可以拍摄微距的，但是它是用主摄的数码变焦来拍的，也就是说真我的3倍在对焦行程方面是没有 vivo 广的，也就是说真我在长焦镜组方面的成本是省下来的，是没有 vivo 贵的。由于 vivo 的 3.5 倍对焦行程更广，它可以近距离拍摄微距，那么在解析力方面肯定是 vivo 的更强。还有一点， vivo 是可以切换到10倍数码变焦来配微距的，而真我最大的微距数码变焦呢，也就到6倍了。如果强行开到10倍的话，系统就会切换到3倍长焦镜头来拍摄。但是由于真我的3倍长焦，它的最近对焦距离又不行，所以你又拍不了微距，这就导致了用高倍数码变焦拍微距也是 vivo 的更强。还有一点， vivo 是可以用超广角来拍微距的，那么就是用超广角数码变焦到主摄的焦段来拍微距是最理想的。但是真我的超广角它的最近对焦距离也不行，也就是说它超广角的对焦行程也是非常短的，也就是说真我在超广角的镜组成本方面它也省下来了。这就是为什么前面测试超广角镜组光学质量的时候，真我的表现比较理想，那是因为它的超广角镜组结构非常简单。那么在用超广角拍摄微距方面也是 vivo 的更好啊。再说前摄的对比吧，先看自拍的表现，用的就是手机前摄的默认设置，没有调其他的选项。在默认设置下，真我的视角是没有 vivo 广的，但是真我还可以调得更广一些。调完之后呢，其实也没有 vivo 的广，但是从实拍效果上看，我感觉在第一个场景，就是阳光直射的场景下，从肤色的表现上说，我更喜欢真我的效果。那现在这个场景就在阴影中了，如果从肤色上说的话，我就不敢说哪边更好看了，因为我能保证的是，肯定有些人的屏幕看真我这边觉得它的肤色很粉嫩，红的刚刚好，但是有些人的屏幕肯定觉得真我这边过于红了。那这个时候就你们自己来决定哪边的肤色好看吧。 vivo 那边中规中矩啊，效果很理想。现在是前摄录像的表现，两边的清晰度跟防抖都是相当不错的。肤色方面，真我这边相对偏红， vivo 那边相对偏黄，你们更喜欢哪边的效果呢？再说人像拍摄的对比，用的就是手机人像模式的默认设置，没有调其他的选项。这个场景呢是在阴影当中，我怎么感觉最近 vivo 的人像效果就是它的算法是重新调了吗？我怎么感觉它的肤色不像原来那么的怎么说呢，就是那么的精致啊。从这个场景上看呢，从肤色上看，我更喜欢真我这边的表现。现在这个场景是在阳光直射的环境下拍摄的，当时阳光非常的猛，晃得我都睁不开眼。这个时候 vivo 的表现还是非常理想的，人物的面部看起来非常的立体，整体的肤色也比较好看。那相比之下，真我那边的人物面部就显得有些平了，对吧？那么在阳光直射的场景下，vivo 的表现还是不错的。再说蜘蛛扩张度的测试的场景呢并不多，因为这两台手机在这个环节的结论已经有了。首先是真我这边，它的主摄跟超广角在默认设置下，在大光比的环境中，亮部跟暗部的细节保留都是非常完整的，非常有利于你拍完之后再后期。那现在是默认设置跟理光 GR 模式的对比，理光 GR 模式呢就是让你拍完之后直接出片的，它内置了很多色彩模式，现在看到的是理光 GR 模式的默认设置啊。总之它的暗部细节呈现呢就没有默认设置那么好了，因为它就是想让你拍完直接出片嘛，也不用后期了，它给你的影调就是他认为最理想的影调了。那 vivo 这边呢就是测试了鲜明、质感、自然这3种色彩模式，其中鲜明跟自然模式无论是主摄还是超广角，它的亮部跟暗部的细节保留都是非常完整的，
拍完之后都可以满足你在后期的需求。那质感模式相比之下，它的暗部细节保留就没有那么的丰富了。其实 vivo 的质感模式也是厂家让你拍完之后直接出片的，他也觉得这个模式影调已经非常合适了。总之，如果你拍完照片想后期，那么就用细节保留比较丰富的色彩模式。如果你懒得后期呢，就用厂家给你提供的厂家认为的影调比较好的模式。再说夜景模式的对比，这两台手机在城市测试环境里主摄的表现是十分接近的。现在看到的这些对比样片呢，都是他们主摄在直出下的表现，而且他们直出的成像速度都是非常快的，方便你在暗光下拍摄一些好动的小可爱，比如说宠物小孩什么的，他们的主摄都是没有问题的。在这些大光比的环境中，有强光有阴影的这些测试环境里，亮部跟暗部的细节呈现都是非常好的。但是在直出的条件下，超广角的表现真我这边就没有 vivo 的表现好了。很多场景亮部细节的呈现是不如 vivo 的，但是它的成像速度是比 vivo 稍微快一些的。这个时候，如果真我的超广角也想拍出亮部丰富的细节，可以打开自动夜景。但是，一旦打开自动夜景之后，真我超广角的成像速度就慢下来了，就比 vivo 明显的慢了。这个时候就不利于拍摄好动的小可爱了不过离开喧嚣，来到比较暗的环境，城市里比较暗的环境，还是直出的情况下，主摄的表现细节呈现方面，真我就不如 vivo 了。超广角的表现，两边就说半斤八两，谁也甭说谁。如果较真儿的话呢，还是 vivo 稍微强一点儿。现在是长焦的夜晚对比，那么这两台手机从光学焦段就是3倍和3.5倍的对比，再到6倍和7倍的数码变焦，再到10倍以上的数码变焦，它们的表现都是非常接近的。那么长焦镜头来到城市比较昏暗的环境，光学焦段方面，就是3倍跟3.5倍的对比的时候，虽然说看着亮度有些不同，但是它们的细节呈现解析力还是比较接近的。但是到了高倍数码变焦，真我这边是12倍 ，vivo 是10倍，在暗部细节呈现方面呢，还是 vivo 的更强，但是清晰度方面两边还是差不多。那么来到真正的极暗环境，这两台手机的差距就出现了那么第一个场景祖传神速，主摄跟超广角就说还没什么差距吧。但是健身器场景主摄的表现细节呈现方面就差距比较大了vivo 明显强很多。但是 vivo 这边呢，也是有之前说过的问题，就是它的亮度不用这么亮在保留细节的同时呢，伽马值可以降一降。超广角呢，就是看起来一个亮一个暗，或者说颜色差别很大，但是它们细节呈现差不多，而且谁也甭说谁了。树林小路场景就更极限了，主摄在细节呈现方面的差距依然是巨大的。那么最后一个最难的场景就是祖传神速 Pro 了。你还别说真我在这个场景下的表现还可以，但是论细节呈现依旧不是 vivo 的对手。视频录制用的就是手机的默认设置，也是最接近现在社交软件录制的效果。现在是主摄白天手持走路的表现，没有架子，没有稳定器。颜色方面依旧是真我更素雅， vivo 更热情。防抖两边都不错，但是要说清晰度解析力嘛，从远处的小牌子上看，我怎么感觉真我的更好一些呢？现在是超广角的对比，这回的颜色方面真我也变得热情一些了。防抖两边依旧都是很棒的，清晰度这回是 vivo 的稍微好一些了。现在是2倍数码变焦的对比，真我这边锐化更明显一些vivo 那边相对更柔和，两边的清晰度解析力是比较接近的。防抖两边差不多，颜色的差距有点大你们更喜欢哪边的效果呢？现在真我是3倍 ，vivo 是3.5倍，它们都是光学焦段。两边的防抖呢依旧都是上乘的，颜色方面真我这边有些苍白，但是亮部也没有过曝。从画质上说，依旧是真我这边锐化的痕迹更多一些， vivo 那边看着相对柔和。现在是10倍数码变焦的对比，这回在画质上真我的锐化痕迹没有前面几个焦段这么明显了，也变得相对柔和了。两边颜色的区别还是很大的你们更喜欢哪边的效果呢？防抖两边依旧都是非常好的。真我最远的数码变焦焦段是30倍 ，vivo 是20倍。要说从清晰度解析力上来说我感觉还是 vivo 的更清晰一些
别看真我这边放大倍数更高，不过到了这个倍率，两边的防抖依旧都是非常好的。现在是夜晚主摄的录像表现，真我这边的防抖跟白天比呢，下降的还是比较明显的啊。vivo 这边的防抖也有所下降，但是整体效果呢是比真我要强。现在是超广角的录像表现，从清晰度和细节呈现上说呢，就是 vivo 稍微强一些啊，但要是从颜色上说呢，那就是 vivo 强很多了。但是 vivo 的超广角在这么暗的地方呢，也很难盯上劲啊。现在真我是3倍 ，vivo 是3.5倍，它们都是光学焦段了。两边在解析力方面呢 ，vivo 就说稍强吧，但也有可能是焦段带来的优势啊。但是看远处的这个红灯笼，这灯笼的颜色呢，可是真我的表现更好，两边的防抖都还可以。现在是10倍数码变焦的对比，要论清晰度呢，尤其是暂停下来看的时候，是 vivo 的更强一些，防抖两边的效果都不错。总结一下本期的测试结果啊，总结前呢，还是要提醒一下各位，如果你真的在乎手机影像的话，希望你不要过分的在意输赢，还是要像本期摄影环节入选的这些网友一样，拿起设备积极的参与到摄影中来。那通过这期对比，还真能一窥厂家在成本控制中的斗智斗勇，在能省则省的情况下呀，尽量给消费者最好的体验。那白天主摄在默认设置下，真我是有优势的，高清模式是 vivo 的更强，超广角、长焦、微距都是 vivo 更强，而且从微距测试上还能看出本期节目的核心。前摄两边都不错，人像也是各有千秋，夜景呢是 vivo 的更强，录像呢综合白天跟夜晚各个镜头的表现呢也是 vivo 的更强。那么在节目的最后呢，大家可以说一下你们更喜欢哪台手机的造型，哪台手机的外观设计呢？喜欢真我的打1，喜欢 vivo 的打2。OK， 到结尾了，看完前面内容，希望在选择方面为您提供了帮助，也希望您能喜欢我们的节目，别忘了点赞和加关注支持我们啊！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